你说我像不像这颗野花，又细弱又不起眼？二妹妹，我知道方才在湖边你不是故意的。我就是故意的。我平日和你无冤无仇，何必苦苦相逼呢？整天装出一副楚楚可怜的样子给谁看？娘子好像是从画里走出来的人。是用命而为，宣城王侧妃。但凡我和祖母说一声，你以后也只配做个嫡妻。爱是真伪，你爱的人。殿下别走，龙王。出去！你出去！出去！别过来！子，别过来！我真的不明白，我这么多年苦读诗书，觊觎女宫，一言一行一举一动都小心的不能再小心，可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？殿下打扮拙劣真是笑话，我让人想简直不值。亏我以前还喝过他施的粥，真是恶心。呸！你是不是效仿碧玉杀害了李道？你说你进来的时候他就已经死了。是你撒谎。借一借恕你，不过是想在这乱世之中活下去罢了。有错吗？一个虚情假意弱肉强食适者生存的地方，求生者难道还更高贵的下贱？杀你这么多孩子的教练你知道吗？别给我提这个名字，你根本就不配。你可曾留恋我的身位？你可曾动情哪怕一分？要名度多少执念皆枉付，相信你不争春，寂寞开最晚。你在春日之中簪花带笑的样子，我此生都会记得。我去念亲。